没人能逃出这里，因为没人知道我的名字，他们就只能永远困在我的房间里陪我。这啥呀？这啥地方？这是唯一一条通往我最重要的地方的路，只有通过这里才能。你是逃散吗？消灭！挡住！挡住！往后拉！往后拉！往后拉！我。快救我！好歹，好歹，好歹！我不知道那个 C 仔，他的就 Friend C 那个人，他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存在？我把你抓进来陪我，你居然又想逃！你想干啥？不是，这是干嘛？这怎么混血？他这个太难了，他这个太长了。小七，他是来引血壁虎的吧？小。应该过关了吧？